胖迪骑乘时头灯上盖都有震动咔咔声。今天拆上盖准备贴电火布避震，减轻声响。没上盖时的样子。拆上盖前大灯壳也要拆下，然后就可以看到上盖有2颗螺丝固定。卸完螺丝后，将上盖往前推一下就可以取下。用电火布将上盖插销，还有摩擦处贴好，再盖回上盖，锁回螺丝。上路实测一下。启动时盖子摩擦的咔咔声完全消失了。假如车友们有其他异音状况消除方法，也可以分享给我用。